今天来一碗红烧肉盖饭。刚出锅的红烧肉，有点烫了。太香了，入口即化。真香啊！鸡蛋也老入味了。又夹了几块肉，
大凉皮，还有几个水煮蛋。今天上午回的哈尔滨，哎呀，实在不想做饭了，在家都待懒了，简简单单吃点凉皮得了。十分想念在家的幸福生活呀。
给我拿了一整只鸡，然后给他呼上了大鸡腿，我的妈呀，太大个了吧。蘸蒜泥吧。烤串儿，有点凉了，牛胸口。煮了土豆粉，腰子。